有請香港大學中醫藥學院副教授張燕波博士。培力日本總經理范本文哲博士。以及廣東藥學院中藥學院梁生旺教授。唔該晒黃博士。接住落嚟，我哋嘅交流會正式開始，有請第一位講者佳力高試驗中心高級經理羅天倫先生，佢會為我哋分享現代檢測技術質譜法喺中藥檢測嘅應用。將以下時間交俾羅先生。招呼先啊，各位午安啊！大家食完飯啊，飯氣攻心，冇嘢做咁啊，聽我講嘢，應該都會昏昏欲睡。咁所以你手頭上就冇我而家嘅 PowerPoint 嘅嚇，大家就睇精神向前望啦。咁首先咧多謝大會邀請我參與呢個技術交流會啦。分享就呢個 topic 啊，質譜法響中醫藥檢測中嘅應用啦。咁我嚟呢度有兩個目的啦。第一個目的當然係推廣啦，即係介紹質譜法，即係響中成藥檢測嘅應用啦。咁呢個質譜法當然有佢嘅好處，都有佢嘅好處嘅。咁同傳統嘅方法，即係光譜法嚟講咧，就係互相補足啦，即係互相協調啦，彌補佢不足啦。咁第二個目的咧，當然真係藉今次嘅機會啦。我都相信應該係最後一次機會㗎啦。即係同檢測業界嘅朋友啦，即係分享翻檢驗中成藥應用翻就係質譜法嘅應用嗰方面遇到咩困難，有咩解決方案啊？好，咁就香港中成藥註冊咁啦，需要提供一系列嘅文件啊資料咁樣啦。咁我哋testing lab可以做到話，即係基本上係安全性啦，同埋品質性嘅。咁安全性所謂3安啦，係咪？品質性嘅有5大嘅範疇要做㗎啦，咁特別就係性狀啦，有檢查咧，有鑑別含量啦，同微生物嘅，係啦。咁呢度包括埋都係嗰個穩定性嘅測試嘅。咁當中咧就第3項、第4項，即係鑑別同埋含量測定嘅就比較頭痛少少嘅。咁就唔單止業界啦，就算啲檢查嗰機構啊，都遇到個問題嘅。咁我透過今次我嘗試就係用翻啲先進嘅測試方法啦，就質譜法啦，就俾例子大家點樣去克服啲普通常規法，即係光譜法你做唔到嘅情況，點樣去解決嘅。咁跟翻嘅指引啦，咁其實有特別嘅，咁就中成藥即係做鑑別同埋含量咧，就有個指引咧，就係唔係亂咁做嘅，即係先做就係啲貴價藥啦，有毒嘅藥啦，同埋就係均分有效成分藥啦，君臣佐使咁樣去做嘅。咁做中成藥檢測啦，咁一般化學
機構啦，即係檢驗機構咧要添置呢一大紮嘅檢測儀器嘅啊。咁呢啲老細咧就冇咩興趣，就想知道點樣去運作㗎啦啊。咁就最有興趣就想知道，喂買晒佢呢紮儀器，咁啊同佢啲產品去做 QC， 咁或者做註冊，咁啊幾多錢咧？咁基本上都成千萬㗎啦。咁所以我勸你哋就唔好投資呢樣嘢。咁你投資咧就拎晒出嚟俾我哋 testing 入做啦。咁傳統啦，喺鑑別同衡量嗰方面咧，基本上好大部分啊，即係打開肉點，即係99%以上咧，都用啲光譜法嘅測試儀器同埋方法咧去做檢驗嘅。咁非傳統嘅方法，咁譬如質譜法咁樣啦，就有高壓液相質譜儀啦，有串連嘅質譜儀啦，啊，如果氣化咧就氣相質譜儀啦，同埋氣相串連質譜儀啦。咁我都嘗試，如果時間夠，我想全部幫你就就利用呢啲咁嘅儀器咧，響中成人檢測方面嗰個應用嘅。咁回顧翻發展嘅歷史啦，好似50年代初到而家，基本上光譜法咧就佔據好重要嘅地位，基本上都好難取替嘅，基本上就70年代到而家啦，即係質譜法啊、質譜儀嘅出現啦，咁就當中到而家嚟講啦，而家嚟講嘅話咧，都被應用嘅，同埋都重要嘅，係啦。咁2015年版啦都提及到利用翻呢啲咁嘅質譜法咧，就4種嘅藥物啦，即係植物同埋動物類嘅產品咧，嚟做翻啲 QC 嘅，咁亦都係有應用液相質譜儀同埋液相串連質譜儀嘅。咁啊時代嘅演變啦，咁啲檢測技術一定要先進翻啦。咁其實都係圍繞翻就係嗰個性能啦，同埋嗰個class 即係性價嗰方面咧，不斷咁樣去提升嘅。咁質譜法同埋色譜法咁啊性價比啦，即係比較翻啦。咁你發覺睇翻嗰個圖咧就誇張少少嘅，咁就大家就會有高低啦嚇。咁你嘅高嘅我就低。咁比較嘅指標即係性能方面，譬如響專屬性啦、靈敏性啦、重複性啦、操作性啦同埋價錢嗰方面咧，即係大家會有高低，咁就互相去補足嘅。咁我都提啦，專屬性即係意思話檢測嘅時候唔受其他檢測物所影響啦，即係稍為雜質啦，係啦。靈敏性咁當然啦，即係意思話檢測一個定量嘅物質，咁佢嗰個response 啦，係啦。咁個越高嘅，咁當然靈敏性越高啦。重複性即係做嚟做去都有咁嘅結果嘅。咁操作性即係好簡單易操作啦。咁價錢啦，咁質譜儀咁相對於講普通一個光譜儀嚟講，的確係好大嘅距離嘅。咁呢個圖咧就即係簡單表啦，即係可能啲唔係咁熟悉嘅朋友係咪？光譜法咧就利用翻就係呢個係一個嘅太陽輻射線嘅組成圖啦。咁光譜法咧都係利用翻就係紫外光同埋可見光嘅範圍嘅波長嚟做檢測咁樣啦。咁一般左下圖啦，一般檢查嘅物質啦，譬如呢啲藥物嘅物質咧，一般就對唔同波長咧，佢有一個吸收度啦。咁如果即係做化驗嗰陣時咧，即係檢測嘅時候，如果即係同一時間會有一啲雜質啦 ，sorry impurity 啦，咁如果同一時間佢都會吸收某個波長嘅光嘅話咧，咁啊大家重疊，咁啊所謂 interference 就影響啦。咁解決嘅方案，咁當然啦，就用翻而家啲液相層式法係啦，分離咗佢，跟住就可以希望做到嘅。咁呢個咧就係質譜儀簡單嘅操作原理圖啦。咁我嘗試解釋下先嚇。咁啊左手邊啦，咁就檢測嘅物質啊，
咁基離子化，經過離子化之後咧，就產生正荷、正電同埋負電，帶有正電、負電嘅個冇離子嘅。咁同時之間咧，佢有獨特自己嘅質荷比啦，即係所謂嘅 mass to charge ratio。咁咧就經過一個四極光，即係左手邊四極光，一個 MS 嘅。咁啊，當中咧就一個磁場喺度，咁咧就啲 impurity 啦、雜質咧就會分離到，係啦，就分離咗。咁跟住咧就進入咗因為冇離子啦，就進入咗一個活性嘅碰撞室啦。咁喺度做咧，就一個受到一個好大嘅磁場啦，同埋同啲冇極性嘅氣體咧就產生碰撞，咁啊肢解就分解，咁啊拆開咧就變做子離子啦，係啦。咁啊再經過一個就係四極幹啦，咁然後咧就偵測儀器啦，咁啊偵測到一啲子離子嘅信號啦。咁然後咧就係可以就繪到一個就係質譜圖出嚟嘅。咁經過呢啲咁嘅一連串嘅反應之後咧，咁譬如我攞個例子馬德鈴酸咁樣啦，個冇離子咁就分離到，跟住咧就係分解打散咗，變做一啲相關嘅子離子嘅碎片。咁就可以睇出一個冇離子啦、子離子啦，咁可以睇出嗰個化學物嘅質量啦，同埋結構嘅。咁所以呢個質譜法咧就係有佢嗰個獨特嘅用處喺度嘅。咁質譜法響中成藥品質檢查嗰方面咧應用啦，譬如好簡單，我就舉咗個做鑑別嘅例子啦，係咪？咁一般檢測人參即係通常嚟講話咧就跟翻啲藥典啦，例如港標啊，咁咧用陳色譜法、顯影法。咁而呢幅 TLC 圖咧就係都可以睇到就係一個好簡單嘅劑型，即係人參品就係單味嘅，咁用 TLC 光譜法咧咁就即係可以檢測到嗰啲主成分人參皂苷嘅。好啦，如果應用呢啲傳統嘅普通光譜法咁樣一啲複方啦，即係普通複方嘅中成藥咁啊點咧？譬如我哋遇到一個問題就係，譬如有13味嘅中成藥，咁咧當中有人參啦，咁嗰個都係一個君藥啦、貴重藥啦，咁嘗試下即係用普通光譜法去做，咁發覺咧TLC 顯色法係唔得嘅。HPLC、UV 嘗試下都係唔得嘅，咁較何況就 ELSD 基本上都好難做到。咁原因都係一樣嘢，就係佢含量低嘅，同埋就干擾都幾大下㗎。即係如果向一個紫外光嗰個波段嚟睇嘅話，咁換句嚟説，基本上咧就個專屬性都幾難嘅。咁如果用 TLC 去嘗試做分離或者檢測嘅話咧，唔係好清楚。咁發覺咧就人參品就好清楚啦，睇翻個樣本啦，呢個複方樣本咧就比較困難睇到啦，因為含量好低啦。咁利用串聯質譜儀啦，因為串聯質譜儀咧含有就高靈敏度啦、高專屬性嘅，咁就利用就係兩個離子對啦。咁呢標準溶液嘅圖譜啦，咁呢個陰性版先冇落咗人參嘅，咁呢個就係公示品。咁大家真係好清楚睇到就係嗰個質譜圖各自嘅離子個峰值係好明顯、好強嘅。咁其實呢個方法咧就我哋都應用咗好多個產品，其實都幾應用到嘅。咁係咪話即係有個圖譜出現，大家有個 P 係咪又得嘅咧？咁通常嚟講，我哋會做翻啲 QC 嘅，咁做翻一啲就係佢有離子對啦，去做翻一個豐度比咁樣，睇翻下嗰啲
離子對係咪真正響人參組咁嘅位嘅？呢、個都係跟翻啲國際嘅慣例啦，同埋即係港標建議嘅比較嘅。頭先講過啦，啲貴重物品、貴重嘅藥材啦，咁仲有就係一啲就含有毒性嘅藥材啦，咁都係需要做翻一啲鑑別啦，或者係啲含量嘅測定咁樣嘅。咁普通嚟講嘅話咧，即係我哋市面上都會應用到嘅話咧，就係有啲含烏頭鹼生物鹼嘅藥材啦，有川烏啦、草烏啦同埋菸醯啦。咁佢毒性成分咧係啦，有烏頭鹼啦，咁就響中國藥典其實都有列明咗，就係啲烏頭鹼類嘅藥材咧，就有3個烏頭鹼咧係需要做監測嘅，同埋佢嗰個總量咧都冇超過一個標準啦。咁另一個就好關注嘅就係馬兜鈴酸啦。咁過往都有啲中毒嘅例子啦，係啦，都牽涉到就係啲馬兜鈴酸嘅毒性嘅物質喺度。咁馬兜鈴酸啊，通常喺邊度咧？就係陳骨風啦、關木通啦，呢啲基本上都唔俾用㗎啦。咁但係一樣嘢就係細辛啦，細辛都俾用，但係咧就都有風險，就係含有馬兜鈴酸。咁跟住指引啦，就係如果驗馬兜鈴酸喺中成藥裏邊咧，就唔能夠驗出嘅。咁最低嗰個檢測限啦，都係0.5嘅 ppm 大嘅。喺2004年其實衛生署已經 ban 咗用㗎啦。咁照道理咧就應該係唔會出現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點解要驗咧？其實可能即係牽涉一樣就係摻雜同埋混淆嘅。咁好有趣嘅地方咧，響港標咧就防己咧就即係出現咗呢一個檢查項目，就係驗測馬兜鈴酸1。咁呢個好怪啦，係咪？咁你發覺咧，原來佢都有用意啦，係咪？咁其實佢個樣貌咧，即係嗰個藥材咧，就同嗰個港防己即係馬兜鈴酸好相似嘅，係啦，好容易混淆嘅。咁關木通啦，係啦，同埋川木通，係啦。咁關木通即係馬兜鈴酸，咁大家樣貌真係好唔同嘅。咁同埋就係另一個例子就係洋金花啦，同埋連燒花啦，咁大家都好相似嘅。咁所以其實響品質管理嗰方面咧，其實就可能即係都建議翻做品質管理，可能就係、喂，如果佢嗰個藥物真係含有防己啊之類嘅嘢咧，其實可能就要做翻啲馬兜鈴酸嘅測試嘅。咁即係推而廣之，可能即係日後啦，即係可能衛生署俾封信你，話你個藥物要驗馬兜鈴酸，但係你又話俾佢聽，我冇落馬兜鈴科嘅植物嘅喎，咁樣即係可能基於呢個原因，佢要你驗。咁一般我哋用咩手法去做呢啲含毒，但係又嗰個含量唔係高嘅毒嘅物質咧？咁首選都係用翻啲靈敏度高啦，係啦，專屬性強啦，同埋檢測係個 accuracy 係夠啦。咁啊最驚咧，因為做檢測最驚咧就遇到呢啲咁嘅類型嘅物質咧，就最驚就係一個假嘅陰false negative result 啦。咁即是話咧 false negative result 話即是話咩咧？係啦，即係你檢測到佢冇，咁但係其實佢有嘅，係你檢測唔到嘅。咁就長期使用當然有害啦。即係如果一個 false 個 positive result 啦，咁就你驗咗之後，咁損失都係經濟嘅效益啫，抌咗佢，但係真係唔會即係影響消費者嘅健康嘅。咁一般嚟講，我哋都會用高效液上串連質譜儀 LC-MS 去做嘅。咁舉個例子啦，就我哋都做過一個果粒劑啦，咁佢含有一個掣嘅附子嘅。咁根據指引，我哋又要做3類型嘅烏頭鹼啦。如果用傳統嘅方法，因為佢含量都低下嘅，用傳統嘅方法，好傳統即係藥典嘅方法咧，做氨水啊，原來就乙醚嘅提取啊，咁跟住就輝光，跟住就做翻 TLC。
程式補法，咁其實真係好簡單嘅呢樣嘢。咁但係佢個檢測限咧，佢通常嚟講你 mg per 1 秒，咁其實成千幾 ppm。咁你用翻啲咁嘅傳統嘅方法，你基本上做呢同一時間做嗰3類型嘅要求癌毒素咧，其實有困難喺度嘅，因為佢含量低。咁我哋用LCMS/MS 啦，又用翻好傳統嘅方法啦，用2對嘅離子對啦。咁你發覺啦，呢個就係標準溶液，係啦，清晰同埋信號好強嘅。咁呢個陰性嘅樣板，咁你發覺個干擾性係基本上冇。咁呢個樣品呢個樣品，大家都好清楚，即係同翻嗰個標準液圖譜比較翻，都好清楚嘅。好啊，另一個例子就係我都想講翻啦，馬德鈴酸係啦。咁就我哋做過一樣板，就係一個保嬰單，有13味嘢嘅，係啦。咁當中佢攞咗細身咁啊，衛生署要出封信俾佢，喂，你驗馬德鈴酸有冇先咁樣啦。咁啊，根據指引啦，就驗出一個鹹量嘅測定。咁就我哋都用傳統嘅方法去睇睇啦。咁啊，用藥材，咁啊甲醇提取，咁就超聲波3分鐘，咁好簡單啦。咁用C18層式分離咁樣睇下。咁另一個咧就如果睇多啲有日本外國嘅文件啊，或者係個標準啊，有日本啦。亦都有AOAC 啦，咁啊講到明，即係驗馬兜鈴酸嘅，即係有啲植物類嘅產品啦。咁佢都係用翻就係熱信光好易嘅，或者係 confirm 即係鑑定咧就品質好易。咁同樣佢都係又好簡單，即係用乙清同埋水混合咁去提取。咁另一個亦都係另一個。source 即係嗰個參考文件咧，由 FDA， 即係美國官方嗰個文件，原來佢又有記載翻就係馬兜鈴酸響中成藥個測試咁。咁我哋第一時間就用即係 FDA 個方法啦，去做提取啦，用80% 嘅甲醇去做提取啦。咁啊，原來用高效嘅信息譜儀。睇，哇！咁就羅紅色咧，就係、是、提取液，咁得出個圖譜，咁藍色嗰線咧就係、是、嗰、那個標準品，咁就係0.5 ppm 嘅，即係現時會上都呢個 concentration， 咁就發覺啦，咁其實就保留時間其實都有好大干擾嘅。咁我哋用翻內部嘅方法啦。咁就用碳酸氫鈉去做提取，因為呢個用一個 alkaline 嘅溶液去提取一個酸，一個弱酸，咁就比較恰當，係 OK 嘅。咁然後做翻啲淨化嘅方法啦，用哥羅芳去做一啲淨化嘅方法。咁都係應用翻光譜法，咁啊睇翻又係相對保留時間咧，都係有啲干擾嘅。咁操作1唔得，跟住就用操作2啦。咁操作2咧就應用翻一個就係陰離子交換嘅方法，有4步啦，一步進氧啦，進氧落個柱度啦，咁跟住咧就係清洗啦，咁跟住咧就係洗脫，然後跟住咧就係濃縮，跟住就係打機簡單。咁呢個陰離子交換法啦，咁嗰個原理咧，其實呢度圖都有少少解釋，咁我略略介紹下啦。咁最主要都係一個固定相啦，咁佢含有一個就係電荷嘅基團喺度，一個正電荷基團。咁馬兜鈴酸咧，咁佢喺一個鹼性裏邊咧，咁佢就會有一個產生一個就係負嘅基團喺度嘅。咁因為正負咁啊相合啦，咁就
喺個固定上度咧就固定咗喺度。咁如果你透過清洗啦，即係 washing 啦，咁就一啲唔帶電荷嘅同埋中性嘅物質咧就會洗脫晒，咁啊淨保留翻佢呢個馬兜鈴酸。咁呢個方案其實都得嘅 ，OK 嘅。咁咧就綠色條線啦，就好明顯響馬兜鈴酸之前未做過處釋嗰陣時咧，係個干擾物係冇咗嘅。咁你話啦，喂，咁色譜法咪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咁使乜要質譜法咧？咁其實就應用翻即係質譜法嘅話咧，簡便咗好多啦。咁就操作1就可以，只能做操作1，咁操作2可以省略，都唔需要做。咁操作2其實都嘥時間啦，同埋都嗰個固定處咧，其實都要錢嘅，咁啊盡量就慳翻錢啦。咁你發覺嗰個圖譜啦，就好明顯嗰個樣本咧係真係冇馬兜鈴酸出現。咁響嗰個檢測限啦，0.5 ppm 個檢測限咧，咁啊發覺好強嘅色譜啦。咁即係仲有水位可以仲低一啲。快啲先啊！咁另一個例子咧就係一個都係一個反面教材嚟嘅，咁同你分享下啦。咁就一個複方運輸散，檢測目標就係吉緊做緊啦 B 啦。咁翻開嗰個傳統嘅藥典啦，咁啊睇下，咁佢又用另一種光譜法，就係 ELC。咁用呢啲方法咧，咁就好明顯就係好難做嘅。即係喺光譜法吸光嗰方面咧係冇嘅，係完全都好難做嘅。咁佢嗰個提純啦個步驟咁樣睇落去，即係好多步驟啦，其實都好快。即係如果真係做落去嘅話咧，都大半日嘅。甲醇提取，唔係50% 甲醇提取啦，蒸乾啦，跟住再用水再用鉀，再用飽和正丁醇去液相液萃取啲咁樣啦，再蒸乾，再甲醇同鉀，跟住要過硅膠處，呢個就好麻煩嘅，同埋都好用大量嘅疏粉嘅。好，用我哋內部嘅方法啦。咁操作1都要去做嘅，咁跟住操作2都係要做嘅。如果唔做嘅話咧，咁就一個圖都睇到啦，譬如樣品啦，標準品啦。咁如果淨係做步驟1，即係操作1嗰度咧，基本上干擾性非常之大嘅。咁要加埋操作2啦，一個固相嘅萃取一個淨化嘅過程之中咧，咁先可以做到。呢個係一個反面教材，即係意思話咧，其實就係任何即係你個靈活度好高嘅儀器咧，咁其實當中咧就嗰個樣品處理咧就要好講究嘅。冇咗時間啦，咁我都分享埋一個啦，就頭先講咗液相啦，咁就氣相嗰方面嘅應用啦，輕水質譜。咁做一個就係平胃散啦，咁就係厚薄酚同埋和厚薄酚呢一個主成分嚟嘅。咁打開藥典啦，咁就好簡單甲醇提取，然後就高效液相色譜法。咁你發覺咧，就喺嗰個陰性樣板咧和厚薄酚嗰度咧，就好大嘅干擾啦。咁再用其他方法啦，都嘗試下用三伏甲烷去提取啦，亦都係色譜法去做分離啦。咁同樣都係啦，喺陰性樣品圖嗰度啦，都係相對保留時間都係有啲干擾喺度嘅。咁我哋再用其他方法啦，咁氣相啦，咁氣相 FID 就係
火焰光好熱啦。咁效果係仲差嘅，咁就後撲分啦調翻轉啦，後撲分嘅干擾啦就非常之大嘅。好啦，咁我哋應用翻質譜法啦，就氣上質譜法啦。咁就利用佢嘅特定嘅離子啦，有定量離子啦，同埋定性離子啦。咁發覺係好完美嘅。咁個陰性樣板咧就保留時間咧嗰個冇受到任何干擾嘅。好啦，質譜法啦就響品質嘅方面嘅化驗啦，頭先常常都講咗一啲應用啦，同埋解決方法啦。咁就以下落嚟個時間，咁同大家即係介紹另一個比較好得意嘅，亦都有效嘅方法啦，即係農藥殘留測試。咁響中成藥啦，同埋港標都有佢嗰個規範嘅，係啦。響有機嘅農藥嘅方面啦，咁特別係中成藥註冊嗰度咧，佢有個指引咧，咁教你點樣去做嘅。咁傳統嘅方法就係用 GC-ECD， 咁同埋就係 GC-MS 去做一個鑑定嘅，所謂 confirm 嘅。咁根據嗰個標準啦，咁就做一連串嘅提純嘅方案喺度咁樣，咁就有萃取啦，有淨化啦，咁然後就係去做打基。咁呢一大扎嘅 test 嘅話咧，就好長時間啦，同埋都好高成本啦，同埋好污染嘅。即係做一個樣板咧，基本上咧就有結果出現啦，到嘅時候咧先都要成日或者第二日，即係第二日，起碼成2日。咁現代咧就呢10年裏邊咧就係有個創新少少嘅方法啦，catches。咁咧就呢個方法咧就係響農殘就響生果水菜唔係生果蔬菜嗰方面咧就應用咧就比較廣泛嘅。咁個步驟咧就係預先提取啦，然後第二個步驟咧就係吸水啦，一個 sorting effect 啦。咁最重要嘅步驟咧就第4咧就用啲吸附劑去採錯佢咁樣。咁你睇到咧就嗰個右手邊啦，嗰個器皿啦就提取物，提取嘅液體啦，由黑色咁就變咗到乜色嘅液。咁即係呢個方法，即係睇到都第一快啦，成本啦，慳成本啦，同埋就環保少少啦。咁我哋嘗試就係用呢個方法咧，就咁快嘅成本低嘅方法，即係響嗰個中成藥農殘嗰個檢測嗰方面，咁又得唔得咧？咁係得嘅，咁但係咧有個條件咧，就係要應用更先進嘅儀器，就 GC-MS 就穿就好易嘅。咁呢個圖譜咧就係概括咁樣講，就係利用呢啲淨化嘅 step 咧，就嗰個干擾程度咧係降到好低下。即係紅色嗰啲線圖咧，即係代表真係冇做淨化嘅。咁就下邊藍色綠色嗰度咧，基本上咧就係一個大家重疊嘅。一個咧就係用翻就係衛生署嘅指引方法做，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方法去做，咁就發覺都有好效果嘅淨化作用。咁利用呢個方法咧，咁我哋都嘗試就係做2個中成藥，咁一個咧就簡單少少，一個6味嘅，一個咧就係佢聲稱有50味嘅，咁就咁樣測試翻一個方法得唔得？咁最主要都係睇翻佢回收率啦。咁大致上嗰9種類型嘅農藥嚟講啦，農藥嚟講嘅話咧，即係嗰個回收率咧都接受嘅。咁我哋都即係希望就係
即係推廣翻即係呢個方法，即係如何即係利用呢咁先進嘅儀器嘅話咧，咁既簡單又方便。好，我所講嘅咁多先。多謝羅先生嘅分享。接住落嚟，我哋有請香港大學中醫學院副教授張燕波博士，同我哋分享如何利用技術策略提升中成藥品質檢測。有請張博士。在座的各位专家啊，各位朋友，下午好，我是Dr.张燕波啊，我来自香港大学中医药学院。好，这是我今天要讲的内容啊，就是那么我今天呢，向大家介绍的是我的一个研究实践，是我的一个课题啊，我就把我这个课题研究的情况向在座的所有的专家朋友汇报一下，有什么问题呢，我们可以互相交流，也希望大家多给我一些宝贵意见啊。这是我这个课题所有的这个团队的成员教授。因为这个课题是我们中医药学院这个一个课题是在我们院长劳力行的组织之下这个分几个部分来完成的。其中呢，我是负责中药质量控制这个部分所以我今天呢主要是介绍这个部分内容这个课题是 HMRF 课题，是卫生福利局的一个中标的课题这是我们课题的这个title 我们是做一个子宫肌瘤子宫肌瘤的一个复方那么这个是 founding body 这个 HMRF 它给的一个课题，就是这个particular number 这个是我们完成的日期完成是真正完成的，今年是真正通过是这个今年这个6月今年的6月份完成的。这个不好意思因为我太忙了，来不及翻成中文，所以我用中文讲。然后这个在座的朋友如果不清楚就举手这是一个这个子宫肌瘤这个复方是我们这个一个临床的医生叫孟伟老师孟伟老师他在临床多年筛选的一个对子宫肌瘤比较有效的这么一个复方。那么这个课题这个后来就这个卫生福利局就看中了，最后就投资然后我们就对这个课题进行研究。这个子宫肌瘤，我们在座有很多女士都知道，我们香港现在统计的情况，大约40%的女士都会有这个问题都会有这个问题出现。那么你30岁左右的呢比较少，大概有20%。这个女士到了这个40到50岁之后差不多有50%到这个77%的人都会多多少少大的小的都会有这个问题所以这个比较 popular 的一个病。然后这个目前大家知道这个子宫肌瘤它主要是手术了出院以后手术把它取出来那么还有呢，如果时间比较长，有时候会癌变那么癌变之后呢怎么办就要这个放化疗放化疗。所以我们这个课题呢，这个是用这个 traditional Chinese medicine， 就是说这个卫生福利局觉得比较这个是吧，是这个比较好的方法，对人体不能造成这种伤害是吧？所以呢，他就支持我们来这个做这个研究那么用中医药呢，那就是我们常说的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就小的就可以消失，那么大的就可以化小。
那么这个复方我们研究下来呢，就效果非常好啊。那么大一点的，我们可以加微量的时候就可以都可以这个有了改善，大一点的改善。那么小的，因为我们研究时间有限嘛，小的基本上就可以消失。关于这个情况，以后呢有机会大家还可以听我们中药学院啊这个再继续介绍这个临床的研究部分。然后我今天要讲的是质量控制，这个复方的这个质量控制部分啊。刚刚我们这个罗先生讲了很多关于这个质量控制方面的这个指纹图谱哈。那么我们也考虑这个复方用现代的技术啊来对它进行质量控制啊，这是符合这个时代对中医药的要求啊。那么指纹图谱呢，这个大家知道这个范围比较宽了，是吧？它这个包括 HPLC 啊、UPLC 啊、LC-MAS 啊，是吧 ？UV 啊这个 IR 这都属于指纹图谱啊。那么怎么选用、怎么使用？其实最重要的就是根据这个药的性质啊。那么我们这个复方啊，一共有这个15味药，这15味药呢，里面有动物药、矿物药。也有这个大部分是这个植物药，所以根据这个复方的性质，那么我们也首选考虑指纹图谱，这是最新的技术。我们筛选了很多，比如说 HPLC， 我们开始也考虑也筛选，然后 UPLC 啊，那么我们在筛选过程当中都发现，那么这2个指纹图谱这个效果对我们这个复方不是很好，所以我们当时正好我们还有一个新的技术，我们就用这个 LC-MAS， 我们用2级 MAS 叫 MAS2 啊，来对这个复方进行这个质量分析啊，这是所以我这个题目也是以这个指纹图谱为主的跟踪这个研究啊。好，那么接下来我主要介绍一下我们这个 LC-MAS2 的情况。那么最早的时候，我们就在这个复方里面啊，就是找到了3个标志性的这个化合物，啊，找到它的这个指纹峰。它这个峰啊，这个 MAS 啊 ，LC-MAS 的指纹峰，它不是分子的，是离子。刚刚这个罗先生介绍啊，它是离子。所以我们这个首先呢找到了这么几个峰之后，我们就有信心了。接下来呢，我们招收了一个这个硕士研究生啊，就是专门配合我来完成这项工作。那么这个复方里面啊，这个一共15味药。那么首先呢，我们选择了8味药啊，在这8味药里面呢，我们选择了8个成分啊，集中在这8个成分上来制作这个指纹图谱啊。那么这8个成分呢，都有这个文献记载的啊，文献记载的。好，这个指纹图谱呢，这个建立呢，这个过程很漫长，很辛苦了。那么，但是我们最后呢，经过努力，还是这个找到了啊一些比较好的这个指纹图谱啊。那么这个是8个啊，这个是8个化合物的这个结构。为什么最后我们选择了这个 LC-MAS2？LC-MAS2 它的一个优点啊，它比这个 UPLC 啊 HPLC 的一个优点就是，它能够检测到分子量啊，同时能够检测到分子的结构啊，能做到分子结构啊，所以这样更准确啊，我们知道我们要检测的东西是不是我们要的，它出来一个峰，这个峰是不是我们要的那个化合物啊，所以这就是它的好处啊，它的好处。啊，这是8个化合物的这个 structure， 这是我们这个集中啊做的几个内容，一个就是集中这个8个化合物的筛选，在这个复方当中啊，然后呢，我们这个提取啊这个化合物在我们这个复方里面啊，能够啊这个用指纹图谱的方法，用 LC-MAS 这个进行检测。最重要一点就是说，我们要在复方当中能把这几个成分要找到的依赖的一个条件，那就是说 UPLC 啊，我们提取的时候要把这个化合物能够提取到啊，依赖于这个，所以我们要对这个几个化合物的提取方法要进行验证，最后就是我们建立我们这个方法啊是可不可以啊进行验证，这是我们这个研究的啊这个3个主要内容啊。这是我们的 methodology， 就是这个研究方法这个内容。我们集中看一下我们这个结果啊，我们看一下这个结果。我们这个
一共我列出有4个主要方面啊，给大家看一下。首先就离子化啊，把这个样品啊，化合物这个离子化啊，然后呢就是这个分离啊，优化这个分离条件，然后呢这个提取啊，我们用这个不同的这个solvent 不同的这个 system 啊，这个系统提取系统啊验证，最后就是这个方法验证。好，这张图显示给大家的就是我们在8个化合物当中找到了5个成分的这个标志物啊，5个成分的这个片段标志物啊。那么包括普黄啊，普黄当中的一个化合物姜黄，还有血洁啊、贝母啊，还有这个圆弧啊，这几个标志性的这个峰啊，所以我们经过筛选这几个峰啊，来可以用于我们这个复方的鉴定。那么我们很欣慰，就是说为什么呢？就是在药典里面，现在对这个指纹图谱峰啊，这个要求的这个很少，能要求到5个，特别 LC Mass， 所以我们在这个 LC Mass 2里面找到5个峰，这个是我们就觉得可以交功课了，是这样一个考虑。好，它的基本上原理是这样的。首先呢，就是一个分子啊，比如说我们刚刚看到姜黄素这个分子啊，首先第一次我们对它进行轰击离子化，轰击以后呢，把它变成离子，离子以后再进行2次轰击，2次轰击的时候就打成众多的碎片，然后在这些碎片当中，我们可以选择每一次都可以稳定的出现的这样的片段来作为 mark。作为标记作为这个样品的标记那么这个就是，比如说这个是普黄普黄呢，我们是这个结构，我们从中间把它断开断开以后，这个分子离子化在这儿，那么把它断开以后，去掉这一块去掉这一片，然后呢这一片就是出来就是这个峰。那么我们每一次进行这个轰击的时候，这个片段都会稳定的出现。那么我们就选择这个片段作为我们的一个标记来做这个质量控制这是这个基本原理，给大家说一下那么这3个化合物，我们并没有找到在我们的标准品有，但是在我们的样品里面，在我们的复方里面找不到所以我们就只找到5个。好，这个图呢，告诉大家的是就是第一次轰击的这个片段，5个化合物的片段这个分子量然后呢，这些是我们标示物的是我们的就标记的这个片段做标记的，这些是电压，第一次轰击的电压，然后增加电压，第2次进行2次轰击，然后呢再把它拉出来，给小的电压把它拉出来进行analysis进行分析。那么这个片段，大家看有2个片段，比如前面这普黄，它有2个片段，是什么意思呢？第一个片段我们是用来做 qualify 作为这个定量的第2个片段呢，我们可以用来做 identify 做鉴定的就是说这一个这个分子我们可以选2个片段做2件事一个做这个定量，还可以这个做定性。那么这个就是指纹图谱它的2个这个优点它可以做定量，同时呢也可以做定性，同时呢可以做定量好，那么这个呢是 UPLC UPLC， 那么这个就是我刚刚讲过，就是说我们依赖于一个这个 MAS2 指纹图谱呢，依赖于这个 UPLC 能把它分开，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建立这样一个条件这个是标准品。我们建立这样一个条件，把5个样品同时在一个条件下都能够跑出来跑出来5个峰但是对照我们的样品，我们在用这个条件去跑我们的样品的时候，大家看这个样品就不是很漂亮不是很漂亮，那有的很小，那么怎么办呢？我们就想个办法，对它进行优化对我们这个实验条件进行优化。这个是安杰伦的4个柱子，就是这个 MAS2 这个安杰伦的4个柱子，我们进行这个筛选进行筛选看有哪一个图谱出来的能比较这个明显比较清楚。好，这4条柱子筛选的情况我们看到
前面这个叫碳18碳18这个柱子跑出来就比较均衡，所以后来我们就选了这个碳18作为我们这个质量评价这个仪器所使用的这个柱子接下来呢，我们对这个我们的样品进行筛选，我们这个提供的样品提供样品，那么这是这个超声的一个方法。我们用这个4种比例的烧粉进行匹配，然后看哪一种这个效果最好哪一种效果出来的最好。那么这个就是我们4个这个比例不同的比例的这个提取方法，然后5个样品那么大家看到这个就是出来的分到的这个量分到的量都是μg μg。然后这是另外一个这个方法这个叫 ASE。那么我们认为这个 ASE 的方法比较好，因为它分离出来的量比前边这个方法超声的方法分离出来的都比较多最后我们统计一下这5个方法，前面是4个烧分，再加上这个后边这个方法2个方法5个5个条件我们把它统计一下。那么这个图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 ASE 的方法ASE 的方法都是分出来的量都是最高的都是最高的这个 ASE 的方法是最好的，所以我们也考虑未来我们就是用这个 ASE 的方法去分这5个化合物那么这张图是一个这个标准曲线就是说在这个范围之内我们都可以进行体态进行检测。这个是一个极限比如说我们建立这个图谱建立这个标准曲线当这个复方里面这个谱房的样品它有这个到了140个μg的时候，我们这时候就能够底态到，就能够侦查到到了这个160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峰就可以看到峰值这是一个这个厘米。那么这个就是前面讲过的，我们认为就 ASE 的方法分出来的是比较好的比较好的方法那么这个就是这个经过优化以后我们这个复方跑出来的这个图跑出来这个图谱那么这个是一个得率，这个是一个这个收率这个得率的问题。这个得率呢，就是说它原本复方里有这么多量，那么我们底态出来呢，往往要比它多一些。那么它多一些，这个它就可以说我们的得率呢，它显示呢可以是超过了100。那么超过100呢，就是说我们也不要紧张，这是因为呢里面往往有时候有一些残留留在里面造成的，它可以允许有一个误差只要不超过这个误差都可以考虑所以最后我们就结论，我们这个方法可以，就是说这个LC-MAS2 的方法，那么可以用于我们这个复方这是我们选择以后这个一个结论。那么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们这个可以优化的更好一些，但是时间的关系，所以我们呢就暂时结题了。那么将来我们考虑呢还要进一步的进行优化，因为这是一个复方，我们考虑呢未来它要将成为一个中成药，所以我们还有一些辅助的方法对它的质量进行鉴定。那么其中包括它的这个名字，这个复方里所使用的名字，药用名字。那么大家知道我们在临床有时候医生由于我们这个地大物博，这个国家太大那么医生来自不同的地方，名字不一样这个经常有的现象。那么为了这个符合香港政府的标准要求，所以呢我们对这个名字都进行了这个鉴定我们根据药典，根据香港的港标比如说这个黄芪这个药材的证明、中文名，我们都把它matching就和这个药典和这个香港的港标进行这个比对能够符合药典的要求都把它找到。所以这个复方比较好的就是说，它应用的15味药都是药典的药我们这个进行这个研究以后发现都是药典的药，所以这个就比较好。接下来我们对它进行了这个药材的鉴定对这个
复方里面药材进行了这个形态学进行进行它这个性状鉴定那么我们使用的这个药材那么比中国药典呢好一点，这是我们这个香港大学临床使用的，它比药典的大一些。那么我们就根据这个情况还有这个颜色不同，我们根据药典比对药典，我们建立自己的一个标准一个使用标准。这是15味药15味药进行了鉴定接下来我们还进行了这个显微鉴定那么显微鉴定呢，就是考虑将来这个复方，那么在制作的时候，它要从这个药材开始的是吧？那么这个药材的质量控制怎么办？那我们就选择了这个显微鉴定，那么做一个初步的一个 testing。那么显微鉴定它有它的好处，那么大家听说过比如说现在市场呢有这个人参人参呢把这个人参里面的人参皂苷提取出来，然后呢这个人参再灌进去糖然后呢再晒干，再拿到市场上卖，是吧？里面没有东西了。但是这个显微呢，它有这个好处比如显微里它有一些基本的一些标记就是导管这个木酸细胞是吧？显微还有这个淀粉粒如果这些基本的这些原有的天然的成分天然的内容都还在检测，那我们就考虑这个药材是符合药典要求的，符合港标要求的，我们就可以考虑使用在我们的这个复方里面这个后边检测都是这个意思那么这个复方呢，这个刚才讲过，我们还做过这个 UPLC 这个 UPLC 呢也不错，但是我们后来几次跟踪的时候就发现，对我们这个复方 UPLC 不是很稳定不是很稳定，所以后来我们就选择了这个 LC MAS2这个是我们最早跑出来一个 UPLC 这个 HPLC 的图谱。那么 HPLC 它也可以有它的这个使用这个特点比如说我们这个复方将来在市场上如果要进行跟踪这个跟踪它的质量的时候，我们可以初步的跑这么一个HPLC 的一个图谱出来这11个峰如果都能够看到有这么一个这个图谱的一个有这样一个图谱，11个峰都在，我们可以考虑，那么它基本的这个质量是符合要求的后面我们还进行了重金属进行重金属的这个研究每个批次这是每个批次这个不同的批次这个我们做了2年，做得很辛苦但是这个很好，就给了我们很多信息这个一次一次的这个研究然后最后把它总结，我们这个使用的药材基本上都是能够这个符合药典港标的要求后边我们进行了农残农残我们港标要求是9类17项这个工作量蛮大的后来我们请了那个叫艾尔奇今天那个总经理这个曾永文来了，我看见曾永文来了请了公司帮忙参加我们这个课题这个研究帮助做一些做了很多工作，就关于这个农残的检测那么我们这个方法我们建立这个方法国际上是不是认可是不是将来能够行得通这个中成药我们这个中成药未来要上市这个批准，那么国际社会是不是能够认可？所以我们把我们的数据去送到了一个杂志上去发表结果就有一个杂志，这个叫这个是美国的一个杂志叫 Biotechnology Applied Biochemistry， 那么这个杂志就接收了我们所有的数据 data， 他认可，他觉得我们这组检测手段、检测方法建立的这组方法对我们这个复方是可行的所以就发表了这么一篇文章最后就特别感谢我们院长和这个孟伟老师大力支持，还有呢我们这个组人每个礼拜进行讨论这是我们一线工作的 PhD 还有这个 MPhil，
还有这个陪审啊。最后特别感谢这个现代化中医药国际协会给予我们这个机会，谢谢。多謝張博士嘅分享。